在 NE1 的按键里面，除了可以指派回音器过来的音源以外，事实上也可以指派让它是从 NE1 本身输入一个音讯来源，比方讲一个节拍器，我们可以插入 NE1 本身的音讯输入端，你就可以从自己的耳机里面有一个节拍器 click 或者是 loop 的讯号。一台 NE1 也可以提供给两个使用者来同时使用，在后面还有另外一个耳机输出，即使插下去，耳机的音量也不会有任何的衰减。Alienware 的 NE1 数位回音机在面板上还有一个独特的功能，这里有一个 Local Mic 的旋钮，和这里有一个小小的麦克风，它可以收到回音机周边环境的声音。当使用者戴上耳机的时候，他是听不到现场的声音了。但是透过 Local Mic 收音麦克风，现在音乐表演者透过 NE1 自己的 NE1 就可以收到环境的声音了。如果 Local Mic 没有开的时候，当然就听不到现场的声音。打开 Local Mic 以后，就可以慢慢的听到环境的声音和同伴之间彼此呼叫对话的音讯，即使在远处的同伴什么话、排练、按动作、手势、跟您讨论、招呼您的声音，你也会听得到，还可以做反应。NE1 的回音机，除了单纯的面板上的16个按键操作回音以外，在音响工程人员方面，也可以做进阶的设定，包括了全机的操作状态，做一个记忆成场景，还可以同时存在这16个按键里面，也就是说可以存取16个场景。比方讲，按住 Recall 就可以叫出16个其中任何一个场景，目前的状态是处于第5个场景，如果执行第三个场景1-16，或者是第一个场景 demo， 第三个场景1-16来讲，执行它，这个时候回音机瞬间就回到了 channel 1到 channel 16基本的一个初始的状态。刚刚那个场景在第5，很简单的整个回音机的设定、音量以及调整，迅速的还原到您所需要的初始状态。要怎么样来设定场景和场景相关的细节设定呢？我们来继续看看，我们来看看怎么样来设定一个新的场景。首先，我们先做一个自己所需要的一个调整。在这个时候，如果我们希望能够成为一个全新的场景，首先我们进入场景的设定编辑模式，按住 Shift 加上 Stop Preset 就会进入了。然后面板告诉你我们需要点选一个按键，我们先以第9个按键来为一个例子。点选第9个按键，我们可以使用旋钮进入编辑，编辑名称完成之后退出，最后要记得再按一次第9个按键，这样就完成了第9个按键的场景编辑和执行的工作了。如果要回到刚刚全部的音讯的场景，在这边第五我们设了有群组，这是第5，刚刚的场景只有小鼓在这里 Snare1， 再点一次
场景除了可以快速转换，也可以透过 USB， 透过 USB 我们可以直接整个机器的主态和场景都可以存到 USB 里面来做其他 NE1 的复制拷贝。场景要存到 USB 很简单，只要按住 Shift 加上铝扣这个按键就进入场景的编辑模式，面板出现 USB， 点选旋钮，这样就完成了。接着还可以命名这个场景的名称，退出之后我们可以把这个 USB 的场景资料转移到另外一台 NE1， 利用这个 USB 我们来转存刚刚做好的场景到另外一台 NE1。 插入 USB 之后按住铝扣按键，在选单里面找到刚刚的 SN1 的场景，点选旋钮，这样就完成了场景的复制工作。这台 NE1 已经跟刚刚那台的 NE1 的状态是一样的。 USB 除了可以拿来存取转存场景记忆以外，事实上在编辑模式里面系统设定包含了机身的名称，也可以做输出到 USB 和一样在系统设定机器的升级更新，也可以透过 USB 来更新分位的部分。还有 config 整台机器的主态设定，包含了全部的回音状态以及16个场景的记忆资料库，一样可以输出到 USB。 这样一来，即使舞台上有10个20个 NE1 都可以透过 USB 的转存来快速的完成设定。